皇马将在欧洲超级杯对阵马德里竞技。按照埃斯堡的说法，洛佩特即将延续球队在伯纳乌杯时的首发，这意味着本泽马会首发出场，莫德里奇不会成为先发球员。但是皇马球迷似乎更喜欢让莫德里奇出场。如果皇马需要在原本计划的11人里拿下一名首发球员，让其给摩迪腾位置，那么谁会是牺牲品呢？马卡报的问卷调查显示，本泽马是最不受待见的。皇家马德里队球员莫德里奇，新华社。欧星按照新媒说法，皇马在欧超杯的首发分别是门将位置是纳瓦斯，后防线上从左到右分别是马塞洛、法拉内、拉莫斯和贾拉哈尔，中场两人是卡塞米罗和克罗斯，前场的三人是贝尔、伊斯科和埃森西奥，突前的前锋是本泽马，这意味着莫德里奇无法首发。但是摩迪是皇马中场核心，他似乎配得上一个首发位置。如果洛佩特吉做出改变，就意味着有人需要给克罗地亚人腾位置。就洛佩特吉该从首发11人拿下哪一名球员，以便给莫德里奇腾位置。西媒马卡报组织了一次问卷调查，有13万人参加了调查，结果显示有 32% 的球迷选择了本泽马， 21% 的球迷选择了阿森西奥，20% 的球迷选择了伊斯科，17% 的球迷选择了卡塞米罗，8% 的球迷选择了克罗斯。可见本泽马是最不受球迷待见的。32% 的球迷呼吁他给莫德里奇让位。这同本泽马在上个赛季的低迷有关。虽然法国人在欧冠半决赛和决赛都有得分，但是在2017-18赛季，本泽马在各项赛事出场了47次，仅仅打入了12球。相比之下，贝尔是受到球迷欢迎的，只有 3% 的球迷认为贝尔是仍该让位给莫德里奇。这说明了球迷也意识到贝尔会是这支皇马的进攻核心。 Brooke 延伸阅读，摩迪加薪留皇马定了一枚，他依然想要转投国米。根据西班牙媒体阿斯报的最新报道，皇马中场莫德里奇已经决定留队，他已经告诉了他的身边人这个决定。新华社阿斯报的报道称，世界杯后国际米兰的大合同确实让莫德里奇心动了，不仅年薪比在皇马高，而且合同年限长，年薪1000万，国际米兰4年加苏宁2年。但是埃斯堡从球员身边的消息源得知，在和自己的家园上谈之后，莫德里奇决定留在皇马。面对莫德里奇与国米的转会绯闻，皇马也决定给近些年表现优异的莫德里奇涨薪。在皇马队内，莫德里奇的年薪为税后650万，低于贝尔、拉莫斯1100万、克罗斯和本泽马850万。目前他的合同还剩2年。在和皇马高层面谈后，莫德里奇得知俱乐部想给自己涨薪，也就决定留下。尽管西班牙的媒体认为莫德里奇将会留在皇马，但意大利媒体相信这位克罗地亚国脚依然在推进自己转会国米的进程。莫德里奇下个月将会年满33岁。他和皇马的现有合同签到了2020年6月。此前阿斯报的报道曾宣称莫德里奇已经决定留在皇马。不过意大利天空体育却给出了不同的说法。他们相信摩迪依然想要转投国米。他的经纪人也一直在和皇马进行接触。他们希望弗洛伦蒂诺能够遵守君子协议，放这位中场球星离开。来自转会专家迪马吉奥的报道还指出，莫德里奇的经纪人雷米奇周五早晨再次与皇马的 CEO 和塞阿赫尔桑切斯进行了会面，并且又一次提出了摩迪想要转会国米的请求。该报道认为，下周一将会是莫德里奇转会的决定性一天，因为届时皇马全队将会启程飞往爱沙尼亚的首都塔林，准备和马竞的欧洲超级杯较量。值得一提的是，国米全队周五晚上就会抵达马德里，因为周六他们将会和马竞进行一场国际冠军杯的比赛。
蓝黑军团的管理层解释也有可能会利用这次机会与皇马进行直接的接触。来源：北网新视觉网，综合腾讯编辑 TF003。